如果你要写新疆，就不能只写新疆，要写堆峦叠嶂风奇绝，银装素裹玉镶嵌，茫茫沙海浩无边，偶见胡杨立海间，写春回大地，杏粉桃红，霞山如碧，满目苍翠；写秋高气爽，橙黄橘绿，东风凛冽，瑞雪纷飞。如果你要写新疆，就不能只写新疆，要写阿尔金山庇护山林，罗布泊趟过历史长河；写赛里木湖收起大西洋最后一滴眼泪，库姆塔格沙漠拉起城市绿洲；要写日月星辰，巴音布鲁克草原同时升起九个太阳，斑驳月光，鸣沙山仰望璀璨星空。没有红绿灯的八卦城特克斯，藏匿起小镇里的人间烟火，灯火璀璨的乌鲁木齐，接住每一个有关新疆的梦。如果你要写新疆，就不能只写新疆，要写木卡姆演奏，苍劲悠扬；写纵情歌唱，写月谷飞扬。当顽强的顶冰花如明灯般点亮草原，新疆的诗与远方随着野生的杏林从山谷里涌来，带着雪峰辉映沙漠，带着花海镶嵌草原，带着人文映照历史，带着自由，带着爱。